最漫长的一日，最温暖的陪伴，每日与主同行，扎稳一生信仰的根基，伴你成长。我是阿清。撒加利亚书四章一至十节，这时那一直跟我说话的天使回来唤醒我，像唤醒睡觉的人一样。他问我，你现在看见什么？我回答说，我看见一个纯金的灯台，它上面有一碗油，碗周围有七盏灯，每盏灯有七个灯嘴和灯芯。我还看见碗的两边各有一棵橄榄树。我就问天使，我主啊，这些是什么呢？他们是什么意思呢？天使反问我，你不知道吗？我回答说，我主啊，我不知道。于是他对我说，这就是上主告诉所罗巴伯的话，不是倚靠武力，也不是倚靠能力，而是要倚靠我的灵。这是天君的上主说的，没有什么能挡住所罗巴伯的去路，连大山也不能。大山在他面前都要被夷为平地。所罗巴伯把圣殿最后一块石头安放好之后，民众就会高呼，愿上帝赐福这殿，愿上帝赐福这殿。这时上主给我另一个讯息，所罗巴伯是为这圣殿奠基的人，他必定完成这项工程。那时你们就知道是天君的上主差我来的。不要轻视这微不足道的开始，上主喜欢看见所罗巴伯的手拿着准绳开始动工。今日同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有所依靠。当人遇到大大小小的困难，往往会启动一种机制，就是武力或者能力。这个社会告诉我们，要靠自己的能力去解决问题，如果不是就要靠有关人士或者用武力撑腰。好像小朋友闹交一样，自己打不赢就找父母出头。但是参与上帝的圣工却不是这样，上帝要做的事只有上帝自己才可以完成，无论我们有多大的能力都不能够独力承担。好像所罗巴伯要重建圣殿，其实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上帝要我们做的事亦可能非常困难。我们会靠什么呢？是靠武力？是靠自己的能力？上帝说什么都不可靠，只要依靠上帝的灵。我们曾经为教会出版纪念特刊，但是在筹备的过程中用尽了自己的人脉和知识，都未能够集齐稿件，而出版的期限又迫在眉睫，于是只好请弟兄姊妹为这件事祷告。怎知上帝自己呼召了人提供稿件，又有印刷商肯加班印刷，我参与在其中，只是觉得是上帝自己完成成份刊物，成就一切的不是我们，而是上帝自己。困难当前，我们靠的是什么呢？多谢你收听由和谐频道制作的《每日与主同行》，材料节录自汉语圣经协会出版的《天天亲近主》。欢迎你在我们 Facebook 留下你的足迹，听日见啦，拜拜。